这个 MacBook Neo 现在在全球卖到大缺货，也不是没有原因的。当我把它当成一台主力机用了整整1个月之后，发现呢，它其实不适合很多人。那如果你只有$600的预算，那接下来我要讲的这6种情况你很有可能就在里面，然后因为它便宜就直接冲了，买回来之后是很有可能会后悔的。因为同样是$600，你其实呢可以有更聪明的选择。那第一种人呢，就是重度多工的人了。8GB 的记忆体就是这台最大的限制了。不是说不能用了，只是你稍微多开一些东西的时候呢，它就会开始感觉到卡了。我看网络上有一些极端的测试了，开很多的分页还能够撑，但是能撑呢，并不代表好用。我自己日常查资料、写稿，然后再开2个 AI 工具嘛，还有一些文书的办公软体，然后再听个音乐什么的，就已经开始感觉到不是太顺了。一旦记忆体满了，就开始做那个 SSD 交换，然后整体的体感呢就会掉下来不少。那如果你是那种 Chrome 常驻10几个甚至几十个分页，背景还会挂一些 Teams 或者 Apple Music 听歌那这台呢你很快就会受不了了。同样是$600，你其实可以买到配置和效能都还不错的 Windows 笔电，像我手边这台吧，华硕的 VivoBook 16寸的大萤幕 Ryzen AI5 330晶片 16GB 的记忆体，还有512GB 的 SSD 嘛。虽然 CPU、GPU 并没有很强了，但是面对这种多工的场景用起来呢确实会轻松很多。第二种人就是需要外接更多萤幕的人，那这台就真的就直接不适合了，因为它被苹果限制了，原生呢就只能外接1台萤幕。然后如果你习惯你的桌面上会同时放双萤幕2个萤幕的话呢，那这台呢也就真的不适合你了。同样是$600，刚才提到那台 PC 机身就直接给你一个 HDMI 的接口，再加上支援影像输出的 Type-C， 不用任何的外接设备就能够直接连2个萤幕了，不用转接头，整个的弹性也是更大的嘛。那如果你非苹果生态不可，而且平常呢就是固定在桌面上去用的话呢，那就更简单了。在同样的预算，你可以直接选 M4 的 Mac Mini 嘛，接口是更完整的，再加上可以外接2个萤幕，那这个呢可能才是更适合的选择。那这边呢我也顺便提醒一下大家吧， M1、M2 晶片的 MacBook Air 同样就只能外接1个萤幕，所以千万别买错了。第三种人呢，就是想要一台电脑用很久的人，而且未来呢需求会是越来越重的。那这台机器的天花板其实是很低的，它本质上呢就是一个轻度文书加上上网笔电嘛，而且完全没有散热风扇，再加上苹果的硬体是完全封闭的，你买了之后呢没有任何升级的空间，晶片记忆体SSD 都没办法升级嘛。你现在如果只是文书和上网，你可能会觉得用起来好像还挺顺还不错，但如果你未来想学剪片或者做一些设计类的工作或者开始使用越来越多的这个 AI 的工具那这台这个硬体的极限很快就会变成瓶颈了。那如果你的预算就只有$600，而且没有强烈的携带需求、外出的需求的话，那我就会强烈的建议你吧，就直接放弃笔电这个形态，改选 M4 的 Mac Mini。你拿到的是一个 M4 的晶片、16GB 的记忆体，还有主动的散热风扇嘛。你甚至呢还能够自己动手去升级这个 SSD。那这个呢才是能够撑得更长时间的一个配置了，也是这个价位能用更久的电脑。第四种人呢，就是一定要用到 Windows 软体的人。那这一点呢，在你买之前一定要先确认清楚，你平常在用的那些软体吧，像是什么公司内部的一些系统会计软体工程软体甚至学校指定的一些考试的软体它到底有没有支援到这个 macOS？因为到现在为止呢，还是有不少的软体是没办法直接在这个 macOS 上直接运行的。不是绝对的不能跑你当然可以开一个 Windows 的虚拟机，但是问题就是呢，这个虚拟机最需要的就是记忆体嘛，而这个 Neo 就只有8GB， 本来就已经很紧了，如果还需要再分一部分给这个虚拟机的话，去跑另一个系统，那整体用起来就可想而知的卡了。所以最后就会变成你为了用这些特定的软体，然后每天都在跟这台电脑对抗。所以在买之前呢，先把你每天一定要用的那些软体呢，全部都给它确认一遍，能不能在这个 macOS 上用。如果真的碰到必须要用的软体，然后只能在 Windows 上跑的话，那你还是老老实实的去买一台 Windows 的笔电吧。第五种人呢，就是买电脑回来主要就是为了打游戏的人。那这边呢，我们要先讲清楚 Neo 的这个游戏的效能其实并不算很差，甚至在同价位里边吧，还会超过一般的 Windows 的笔电。
但是问题呢，它不在效能这边，而是在游戏的生态上。虽然现在这个 Mac 电脑能玩的游戏是越来越多了，但是大部分的主流的游戏的大作呀，还是集中在 Windows 的阵营那边。那你可能会想，那就去买一个同价位的 Windows PC， 然后笔电来打游戏就好了嘛。但说实话呀，这个价位的笔电呀，跑一些网游呢可能还行，但是3A 大作是一样跑不动的。所以其实很简单，如果你只是想玩3A 游戏的话，那你就直接干脆拿这个钱去买一台 PS5 就好了，体验呢绝对会好上非常多的。但如果你是又想上网又想玩游戏，甚至呢还想带出门去用的话，那你其实呢可以考虑一下 Steam Deck， 它比一般的这个文书笔电呢更适合玩游戏嘛，而且价格也是更低的。你甚至可以把省下来的那些预算吧，然后去配一个显示器、荧幕和键盘滑鼠，然后在家里面就直接连起来当成一台 PC 来用。那这个呢，我感觉可能是一个更聪明的组合吧。第6种人呢，就是手上的电脑还能够用，至少呢还能够再撑1年的人吧。那这台 Neo 最大的限制现在就是8GB 的记忆体嘛。Neo 能够卖到599美元这么便宜，很大的一个原因啊，就是它的那颗 A18 Pro 晶片啊，说白了其实就是 iPhone 16 Pro 系列用完剩下的那些晶片。那按照这个逻辑呢，一旦这个剩下的 A18 Pro 用完了，那苹果很有可能就会在明年推出第2代的 Neo 了，直接去用 iPhone 17 Pro 系列剩下的那些 A19 晶片了。而这个 A19 晶片已经换上了12GB 的记忆体了嘛，那也就是说呢，下一代的 Neo 记忆体很大概率也有可能会变成直接给到12GB 了。而现在这台 Neo 真正卡住的就是记忆体不够嘛，那只要能够把这个记忆体这一点给它补上去一点的话呢，那整台电脑的实用性呀就会差非常多了。所以如果你现在手上的电脑吧还能够正常的用，我会强烈建议你再等一等，明年的这个第2代呀，很有可能是这条产品线真正比较成熟的一个版本。讲了这么多不适合的人，那你可能就会想了，那这台 Neo 有这么多人都不适合，到底凭什么又卖到缺货了呢？理由其实是很简单的，因为在600美元这个价位啊，苹果把全部的钱呢都花在了你看得到、摸得到，而且一上手就能够感觉得到的那些地方了，像是做工啊、手感啊、荧幕呀，还有就是整个的喇叭外放的音效呀，也包括就是日常操作的这个流畅度啊。那这些体验啊，基本上超过了市面上绝大多数的600美元的 PC。就拿刚刚提到的那个 VivoBook 来对比一下吧，你用一样的力道去按的时候呢，你会感觉是空空的，然后荧幕稍微一扳呢，就是会有明显的一个变形了，然后是满满的塑胶质感。但是 Neo 这边就完全不一样了，整台感觉是很扎实的，荧幕的结构呢也是更稳定的。再来就是操控方面啊 ，Neo 的键盘回馈是很扎实的，你怎么打呢，手都是感觉很稳的。触控板也很关键，每个角落按下去呢，回馈的力道呢几乎都是一样的。而很多同价位的 PC 键盘打起来感觉那个手感不太扎实，用力一点按的话呢，甚至会有一种下陷的感觉。触控板的回馈也比较不均匀了。至于荧幕和音效 ，Neo 在这个价位啊，整体体验呢就是更好看、更好听的，亮度更高，清晰度也是更好的，用来看影片呀，确实会明显舒服很多。喇叭就更不用说了，基本上就不是同一个等级的，我就放一段音乐，你一听就知道了。那说到这里呢，其实就很清楚了 ，Neo 呢不是一台什么都能做的笔电，但是呢，如果你不做一些重度的使用，它看起来、用起来都是很接近一台高阶的 MacBook 的。但是只要开始这个负载拉高之后呢，就是开很多的东西之后呢，它的限制呢就会很快出来了。这也是为什么前面那6种人吧，我都不建议你买这个 Neo 了。但同时呢，它又可以卖到缺货，原因也是很简单的，因为它给你的就是一种很直接的价值感。我只花600美元就能够买到一台用起来很像1000美元的 MacBook， 是不是感觉很值得了？至于我这边呢，虽然它不是一台最适合我的笔电了，但是呢，我还是会继续给它用下去，甚至呢，我会想试试看用它来挑战一下打游戏，看看它究竟能跑得动哪些游戏。最后也提醒一下大家吧，台湾那边呢，应该很快就会开始直接接受这个预定了。
那如果不出意外的话呢，按照现在全球的这个热度呀，很大几率一上架就会被抢光。如果你看完这支影片，发现自己并不在那6种劝退名单里面，而且你就是喜欢 MacBook 这种质感，那你其实可以去拼一下手速，看看能不能抢一台回来。像是粉色这种热门款呀，很有可能是最先被抢光的。3C 的产品吧，一定会有更贵的、更好的嘛。但是怎么选到最适合你的，才是我一直想帮大家做到的。如果这支影片你觉得对你有帮助，那就记得帮我点一个赞，再订阅一下彼得森的频道。好了，那就让我们下支影片再见。